The Sichuanese language. 四川话。 The Universal Declaration of Human Rights. 人人生而自由，在尊严和权利上一律平等。他们富有理性和良心，并以兄弟关系的精神相对待。 Numbers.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 Words and phrases. 你好，早晨好，吃饭没有？你在做啥子？最近咋样？研究，脚，有孕，1万，硬头儿，硬，作业，艺术，娘娘。我在学四川话，告一下嘛。我晓得，不要弯酸别个。这么暗了，你去哪儿了？这个火锅看到好安逸，这个很香烟。 The Ren. 交聊，交聊以前在车棚头筑巢，有一回老两口都飞出去了，他们想给他们的娃儿买些吃的，于是把娃儿媳留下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交聊老汉儿回家了，这儿做啥子了？他说，哪个伤害了你们娃儿媳？你们都到吓惨了。哦，老汉儿，他们说，刚才来了个大妖怪，他看起来又凶又恐怖，他用大眼睛盯到我们的窝，吓死我们了。我晓得了，交流老汉儿说，他去哪儿了呢？他们说，他从那边走的。等下，交流说，我去追他，娃儿媳现在不要担心，我要抓到他的。于是他飞出去追他了。当他倒拐的时候，一头狮子在那儿走到，但是交流也不害怕，他从狮子背上下来，开始骂他，你到我家来做啥子？他说，杀我的娃儿哇。狮子不让他，一直走，结果使得这只鸟儿更猛烈地斥责他。我跟你说，你在那儿没啥子事，如果你回来。他说，好的，那你就晓得了，我真的不想这样子做。他说，最后抬起一条腿，但我会用我的腿打断你的背。然后他飞回巢头。好了，娃儿媳，他说，我已经教训过他了，他不得回来了。